我蒸那碗面条，炸那杆兰花，拿起我的板板车去卖煤。遇到几个娘娘在摆杯，那说那家城都有房子嘞，客厅有点大，还有个大阳台，老板有工作，苦也了不得。哎，这成都这么美，为了养不得我的爱嘞，我只要一个睡可睡的地方，里面有我的小